Hello，我是 Glenn。今天天气阴阴的，看到阴阴的天气，我也觉得心情相当的郁闷，所以我拿起笔记本，用2B、4B、3B 各种铅笔画下了阿嬷家的后院以及下雨阴阴的天气，让大家一起感受这种大雨倾盆的感觉。话说 Deca Jones 的版本，我觉得蛮好听的。这首大雨送给大家，还有这段话以及这个心情。我是 Glenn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